这狼果真挺大只的，佩服佩服。他应该不会突然活起来吧？或者其实还留着一口气，待会儿会跳起来咬死我。你呀，不会是看到食物才害怕了？没这回事，我只是被他的模样震慑到，而真是非常威武啊。这是当初约好的酬劳，要不然我们也能帮你带着他走。不必，交给我就行了，我会好好处理这头阎罗的。想不到本大王放弃。小鬼，你说答案吧。那人最后被封了雨林中狼将，因为他雨林中狼将。这痕迹一路向北，我们过去看看。有状况。
和阿兄出远门呢？胡说，仙儿你才满周岁的时候，我就背着你周游列国了。还周游列国呢？阿兄一辈子都待在大兴国境内吧？不是，阿兄小时候住过大汉呢。啊，阿兄。是李军，待会儿都放轻脚步，我们绕过去。琉璃造的元灵武器可真不错呀，今次一定要用这玩意儿立个大功劳。小师妹，别来无恙啊。师妹不但与通缉要犯厮混，还在向河关坏了我李军好事，这是铁了心要与我们作对了呀。叛徒，闭嘴。我绝不会让你干扰师兄大业。隐世避祸不过懦夫，若不为天下摩顶放宠，算什么魔者？天下大乱，是李军还是绿林乱党？师妹，可得想清楚。小子耍点也不算错，难道近期专属恶运，竟可为正统？小辈儿说的也有理。
师父说的隐世避祸，根本非墨者应做之事。在我看来，圣墨就是一群假货，唯有师兄才是真正的墨者。狂妄小子，本大王重新教你什么是墨者好了。小鬼，好好教训他。这群庸才的。小心。阿兄，红姐姐。啊，竟然还有这招。哎，两个小鬼没事吧？红儿，你受伤了还好吗？小伤而已，不碍事。我真的没事。小意思，我早就习惯了。有意思。如何？复魂牢吸引妖魔，捕妖家捉住他们，接着用这机关取出元灵，最后借妖魔的元灵强化武器。走了，小鬼们，别在这儿磨蹭了。红姐姐总是在说西域的大漠，只是沙漠不就是土黄色的，
哪儿美丽了？那若是五色的沙子足够美丽了吧？五色的沙子？敦煌的五色沙可与别处不同，捧沙而起便能见到沙粒分为五色，若入夜风起，沙海便会响起阵阵低鸣，也像啜泣。我初次听闻时还以为是有人在外头哭呢。就像风吹树林一样的声音吗？传言那鸣沙之声来自被风沙掩埋的人们委屈与无奈的哭喊，五色沙则是他们身上的各色衣着混杂沙粒而成。哦，竟还有如此悲伤的故事。知道以后即使是美景多少也有些难过了。天地无情，但既有知心人相伴，美酒作陪，又何须为此感伤。我们来迟了一步。大小姐，她总是温柔待人，总是直下大人。哎，吉普大王，我晓得你现在心里焦急，但这也是眼下唯一能找到客人的线索。为了香儿，也为了大王你自己，我们得尝试各种可能。说不定夫人只是途经此处而已，大王别紧张。真是。走吧，还得先除掉那群妖魔才行。你们都说头狼指挥狼群作战，可我看他都只是站在那儿干瞪眼。也不能这么说，头狼是狼群的精神象征，他只要往那儿一站，
狼群就会奋勇作战。就像是博生将军和文书将军吗？是啊。按着村子被破坏的程度，怕是连蛛丝马迹都找不着了。夫人来了这里，随后就有妖魔。这事已不是第一次遇到了，而且周遭留下的痕迹总都有几分相似。吉鹏大王，夫人真没有什么事情瞒着你吗？小鬼，这问题佐证你完全没在听本大王说话。大小姐的人格是不容置疑的。是是是，你说了算。继续向北的话，就如大王先前所说，是嵩山吧。吉鹏大王，啊！大王被关进机关屋这么多年，究竟是什么原因？本大王也不晓得，但大小姐这么做，
一定有他的道理。依我看，肯定是因为太聒噪，夫人嫌烦了。大小姐从未嫌我吵，就只有你们总是跟本大王顶嘴，你们该庆幸是本大王宽宏大量。多谢大王。